晚客莲池站，莲池海会，弥陀如来，观音世至坐莲台，接引上金阶，大事宏开，普愿离尘埃。南无莲池海会菩萨摩诃萨，南无莲池海会佛菩萨。佛说阿弥陀经，如是我闻。一时佛在舍卫国，起树集孤独园，与大比丘争，1250人聚，皆是大阿罗汉。众所知是长老舍利佛。摩诃目犍连，摩诃迦摄，摩诃迦耽延，摩诃俱迟罗，离婆多周利盘陀伽，难陀，阿难陀，罗侯罗，乔梵波提，宾头卢波罗堕，迦留陀夷，摩诃杰宾那。